好，整一張。啊，要整隻眼線係嘛？而家係試噶嘛？需要十三號幾點要到？我們幾點開始？十三號。十三號是六點半就要出去了，六點回程我就十四。因為我要睡個早上，要幹嘛回去？没有办法，说十三号半就可能把妆化好，就这样弄掉。虽然因为上镜之前要化妆，所以化好自己。买东西给打就是。还有状态。